么会想要就是开这样的一个频道？主要是因为疫情的时候没工作，然后想说啊，反正就吃喝玩乐，就顺便把它拍下来这样子。现在这样做经营频道，其实都也不容易哦，跟以前比起来。大家都觉得很轻松，其实超累的。你看，像我平常在镜头前面，我也是很轻松、很放松的样子，其实很累，所以我这个肩颈都超僵硬的。这就是一个职业伤害了。太痛受不了，跟我们讲哦，深呼吸、吐气，不要憋气。被你的外表骗了，所以他先生是牛魔王，他是铁扇公主。不简单，而且这个木炭。开始播之前，就是一直都会有感觉，就是这边紧的，这边紧的，所以就是都没事一样。没事，之前太有事了。